现在是4月12号下午6点，大风已经刮了一天了，但是你看，它现在天色并没有刮得很晴朗，还是天很阴，天很阴。然后你看远处的云，云依然很厚。我以为大风天会很晴，但是这场大风没有让天气变得很晴。而且现在气温比较低，之前已经20度了，现在气温已经跌到个位数了。上午我看的时候，气温在9度左右。这些树呢很高大，但是呢也有很多枯枝。这些枯枝有的已经掉在地上了啊，大概有3、4个手指那么粗吧。所幸的是，我们小区现在还没有车被砸到，这是一个很好的消息。今天是2025年的4月13日。今天呢，风没有感觉比昨天小，现在是上午的9点45分，风还是一阵一阵的，特别的大。然后现在我还能听到这个院子里有那种电动车被吹倒之后发出的那个滴滴的声音啊，风依然很大。刚才那一阵风，我这个单手拿这个稳定器差点没拿住，它开始晃。它这个风啊，它不是持续的很大，它是一阵一阵的。你看，比如现在就很大，这一阵刮过来就很大，仍然不适合出行。但是我们小区呢，我看了一下，应该是没有树被吹倒哈。然后你看现在能看到有一辆电动车，看那辆电动车被吹倒了。像这种被吹倒的电动车应该有很多。然后小区里的车呢，都停在远离大树的地方。比如你看这边这条通道上啊，远离大树，它就有很多车停在这儿。但是再往这边走呢，其实这是一条环岛的路。这条路呢，原来两侧是有车的，但现在你看清空了，所以今天仍然不适合把车停回来啊，也仍然不适合出门，所以就在家待着，哪儿也别去。难得的北京灾害级大风，咱们谁也别去以身试法尝试这件事儿。4月13号下午，现在是5点钟左右。本来呢，今天上午我们出来拍了一段哈，发现天还是晴的，觉得可能这个风过去了。但是我发现今天这一天，风不但没有停，反而感觉比之前还大了，所以今天又是没有出去的一天。然后你看到了下午，这天也变阴了，所以不知道明天是什么样。但是呢，目前呢，小学呢还没有发布这个明天不上课的通知，所以估计明天会正常。但是我看这个样子，这风也不像要停的样子呀，依然狂风大作。我们院子里这个车停止的位置也没有发生变化。然后该放沙袋的地方，他们还是放了沙袋，沙袋没有撤啊。你看这个沙袋还没有撤，所以不知道明天什么样子。按这个情况推算下去，明天不是应该继续小学停止上课吗？这风真的太大了，骑电动车绝对会被吹飞的。你看这个电动车，它依然没有被浮起来，那个粉色的后面的披风一样东西还在飘，它依然没有被浮起来，说明主人根本就没出来。然后这有几个孩子还在玩，这几个孩子也真是憋坏了，估计你看几个孩子在玩，天天在家没什么事儿干，不得不出来耍一下。但是确实有一定风险，如果这个树上刮下来这个树枝，粗的树枝干的打到它们就不好了。我们小区这个树啊都有6、7层楼这么高，所以呢还是有点危险。不过这几棵树还真的挺坚挺的，根本就没有要折的迹象啊。看这几棵树，高的这个树，所以天气又变差了。然后你看我的月季，就是今年新长出来的叶子已经被吹干巴了，掉了很多。你看这边
吹干了，损失是挺大的，不知道这个它能不能挺过去啊？看吹的很糟糕，风特别大，我都担心它不会被吹断，但现在看来还好，还有韧性啊。那这些叶子是月季上吹下来的，这是嫩叶，是芽点，所以你看硬生生的把这些叶子给吹下来了，其他的叶子吹飞了不见了。然后我这还有一棵小小的枫树，这棵枫树，这还有一棵小小的枫树，这棵枫树摇晃得非常的厉害，我也担心它会被吹断，但是应该还好。反正室外养花的这次可能损失比较大。现在是4月13号晚上10点20分，风完全没有减小，还在呼呼的刮，而且我觉得比昨天晚上刮得更大，因为我能听见外面有那个物体撞击的声音，很轻微，但是能听得到。从这个风刮的声音上来看，我觉得也比昨天晚上刮的更猛，因为昨天晚上我几乎听不到什么声音，我很担心明天的交通状况。我不知道这个风今天晚上会不会停，我估计够呛哈，因为10点钟的时候收到了北京市森防办的那个提示，他说4月14日继续发布森林火险橙色预警，也就说明这个森林防火这个等级还是很大，风还是很大的哈。所以14、15号周一，我不知道会不会停，我希望它会停，但是我估计够呛。明天早晨上班上学的人，可能你们的交通状况会非常的糟糕。因为地铁不知道会不会全面开放啊，路上交通也是这样。很多人因为风大，很可能会因此而开车去上班。总之吧，就是交通状况可能会很糟糕，尽量早点走。希望明天早晨风会停。最后说一句，我的月季花可能这次损失比较大，叶子我估计经过这一晚的又吹又冻，可能会蔫一部分。不过这个没办法哈，它是一种自然现象，我也不能每一个都把它们拿东西围起来，是吧？这个照顾不过来哈，就是自然让他们在自然的这个环境下去优胜劣汰吧，只能这样了。好，晚安，明天早上再看风会不会变小。